包括这里这一页横膈腹式呼吸会吧？深呼吸，吐气，深呼吸，吸到最饱，吐气，比例1:2或2:4，OK，就是深呼吸吐气，然后圆唇吐气法，深呼吸，吸到最饱，然后嘴巴嘟起来，一样吐气，那深呼吸吐气，这是呼吸运动，然后第3个是比较困难一点，单侧或那个 segmental breathing，就是我们可以用这种手法。你可以当场会放毛巾，你可以深呼吸，吐气的时候把它束紧，刚刚影片里面有了，影片有了所以再做一次，3选1，比较简单的方法，你要横膈也可以，你可以平吞吐气也可以，那你要用毛巾也可以，你们自己决定，我们再讲一次，横膈腹式呼吸就是它一开始有呼吸急促。然后呢，我让他做呼吸，你就跟病人讲说，你现在开始做深呼吸，吸跟吐比例1:2，那你可以计算吸，你可以给他指令吸吐吸吐，比例1:2或2:4这样子，那圆唇吐气只差在吸跟吐的时候要叫他嘴巴嘟起来，一样慢慢的把它吐干净，圆唇吐气。那segmental breathing是一样是吸吐到最后面用毛巾束起来，帮助你把它吐干净，这样子一样是比例1:2，这是呼吸运动，所以很快就可以做完了，不用30秒就做完了，这是第一个。那咳嗽的训练呢，就是按照这个 cycle， 这个 cycle 呢，就是一开始是正常的吸吐，那这是过了这个3次之后呢，换下一个深呼吸。吸到最饱，吐气，然后吸到最饱，吐气，3到4次深呼吸之后呢，最后一次深呼吸完之后，就是连续哈气，你可以哈2下，可以哈3下，没关系，然后哈完之后，他觉得喉咙痒痒的，再吸到最饱一次，再全部咳出来，再做一次，正常的吸吐，然后。再几次深呼吸，然后吐气，深呼吸，吐气，第3次深呼吸，吐气，然后吸到最饱的那一刹那，那还没有咳出来可能还没咳出来，然后再剩一次最大，直接咳出来 ，OK， 就咳出来，所以这是呼吸跟咳嗽的一个训练的一个过程，这个是一个 cycle。那第2站呢，就是我们的。拖懒机，我们请大师，职业呼吸治疗师来 demo 一次呼吸的拖沓的技巧。